立秋之后呢，常喝养肺茶，冬天咳嗽不上门，特别是家里有小孩、老人，冬天总是咳嗽的，或是有老慢支的这些朋友呢，可以回家用百合9克、麦冬6克、雪梨个切块、冰糖适量，放在锅里呢，大火煮开之后呢，转小火煮30分钟，关火之后呢，再加一小把的枸杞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每周2到3次，能够润肺止咳、养阴生津，适合肺燥干咳、鼻子干、嘴巴干、喉咙痛、皮肤干燥这些人。